好，现在为大家介绍 Tableau 这个视觉化工具。在使用 Tableau 之前，我们要先在 Excel 安装一个增益集。首先，请大家先到这个网址。来下载这个增益集。那在 Attachment 这边可以下载增益集。那确定安装之后，先打开 Excel 的一个空白活页，在档案的地方有一个选项，里面有一个增益集。那你会看到，你安装这个增益集之后，这会出现在 Excel 的非使用中应用程式增益集。那我们现在要把它激活。所以在下面管理这边按执行，那这边有 Tableau 7，让它打勾，按确定之后，在 Excel 的工具列这边会出现一个 Tableau 的 tag，那这样的话表示安装成功。